肖战闪现巴黎，品牌包机拍摄广告大片，Tods 包完了，拉夫劳伦包，拉夫劳伦包完了，保时龙包，保时龙包完了，Gucci 包。二零二五年十月八号，肖战闪现巴黎，被路人偶遇。不得不说啊，有的人光是站在那里就好有辨识度，身姿挺拔，连后脑勺都这么帅。 据悉，这是 Gucci 第三次为肖战安排包机直飞巴黎，用于拍摄全球广告大片，行程高度保密，全程无公开航班信息及路透照片，被粉丝称为“瞬移巴黎”。不得不再一次感慨，男流量还得看肖战，顶流中的顶流，几年了至今无人超越，流量、作品、颜值、代言、待遇都是最顶的，高奢不高冷，那是看对谁。据我所知，内娱尚无其他艺人获得如此待遇。 肖战真得是打破了很多惯例啊！这不仅是品牌信任，更是顶流实力的最好证明。二十七号刚参加完大湾区晚会，二十九号又回去上不封顶杀青，三十号才回北京，没几天就被 Gucci 专机接去巴黎拍大片了。有小飞侠说：“看看人家这特种兵行程，我的国庆行程还在躺着刷肖战五号的生日物料呢。”